欢迎继续收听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《无罪谋杀》。他就是蒋雨涵吗？杜志勋向丁乾确认。丁乾肯定地说，对，就是他。蒋雨欣给丁乾看过他妹妹的照片。杜志勋让钟开心继续，敲击空格键，视频播放。蒋雨涵继续向前跑，此时视频里已经可以看到一段红色的绳子伴随他的奔跑来回摆动。柳飞辨认了一下就说，这根绳子与在黄庭峰家里看见的绳子应该是同一种。经过了三四秒钟时间，蒋雨涵已经歪歪斜斜跑出十几米，看得出他已经累坏了，速度也慢了。他又回几次头往身后看去，确认追赶他的人在哪里之后，他便不跑了，改成了走，看样子也不像之前那么紧张了。似乎黄庭峰没有说谎，他交代自己受了伤，刚追出小区就放弃了，因此蒋雨涵发现他没有继续追自己，就不再跑了。由于拍摄这段视频的时候，电子演示中处于静止状态，视频里的蒋雨涵越走越远，电子眼的有效范围是50米左右，事实上过了30米就看不清人了。眼看着视频中蒋雨涵一步一步向前走，身形逐渐变小，越来越模糊。正在大家有所松懈，视频里蒋雨涵不知为什么走着走着突然站住了，画面几乎停顿能有三四秒，他接下来让视频前的所有人都大吃了一惊。他突然转身开始向南走。等一下，杜振勋忽然喊停，倒回三四秒钟。钟开心敲击后退键，停。视频画面就停在蒋雨涵站在路上静止不动的情景。杜振勋仔细瞅着画面中不甚清晰的蒋雨涵，把画面放大一些。钟开心把画面放到四倍，蒋雨涵的姿态一下变得十分清楚。杜志勋指着他的头像就说，他在张望什么。视频中蒋雨涵的头转向右侧，不知道在看什么。把这一段重新放一遍，慢动作，杜志勋要求，为了让所有人都看清楚。钟开心一言倒回几秒，然后慢两倍的速度重新播放蒋雨涵这个让人费解的动作。蒋雨涵穿过公交车站，由西向东缓慢前行，慢两倍的速度让所有人都能看清楚他的每一个动作。他走着走着站住，头转向右侧张望着什么。他站住不动的几秒钟似乎被无限延长了，然后他改变方向向右走去，脚步也加快了，一直到消失在监控之外。杜志勋说，蒋雨涵之前从黄庭峰家里逃出来一直是直走，也就是由西向东方向，那个方向似乎是直路，能经过一片荒地，然后有两个小工厂。他当时慌不择路，只能本能地往前逃，但是在经过公交车总站，就是咱们所处的这个地方，他却转向了。从他的动作上观察，他是突然看到什么意想不到的东西，才犹豫了三四秒钟。通常只有一个人很吃惊的时候才会有这样的表现。我说的没错吧，丁医生？丁乾承认，的确。接着他突然改变主意，朝向让他感到吃惊的方向走去。若非公交车上的电子眼意外拍到这段视频，谁都无法想象当时还出现这么个意外情况。这是目前为止蒋雨涵在失踪前留下的最后的痕迹了。丁乾问，那个方向有什么？那个方向是南边，有一片拆迁区，你想亲自去走走看看吗？
杜志勋走出公交站值班室，他打算沿着蒋雨涵失踪的方向一路追下去。他的话也勾起了丁乾的好奇，他也跟了出来，然后是柳飞。他们以128路停放的最外边的公交车为基准，这就是电子演说拍摄的位置，按照视频里蒋雨涵走过的路线往前走。估计大约走了20米，他们站下，正如杜志勋所说，前面的路两边是荒地，再远就能看到厂房的影子。还有一条路从前方分叉向南延伸，往南方眺望，地势比较平坦，恍惚有一大片低矮的平房。杜志勋说，蒋雨涵大概在这个地方看到了什么，你们看看能发现有什么异常吗？丁乾和柳飞一起往南面望去，一条光秃秃的路，有排电线杆，零散几间小平房早就扒得不剩下什么了。丁乾沉吟片刻说，他看见的不是什么东西，而是人。杜志勋和柳飞同时一震，什么人能让蒋雨涵如此吃惊，突然改变了方向呢？这个人跟他失踪有关吗？不管蒋雨涵之前如何贬低丁乾的能力，对他异于常人的判断力还是不得不慎重考虑的。钟开心不知道什么时候收拾完东西撵上来了，正好听到丁乾和杜志勋他们说话，怎么能放过当着女神的面展露才华的机会，马上抢话说道，我也觉得蒋雨涵看见的是一个人，我猜这个人最有可能是黄庭锋，换成别人怎么可能让他那么吃惊啊。柳飞轻蔑地白他一眼，最不可能的就是黄庭锋了，如果他看见黄庭锋应该是反向逃跑，难道还会去追他们？钟海心垂头丧气，顿觉无限渺小。丁乾想了想说，蒋雨欣跟我说过，他妹妹失踪前曾经发现过一个可疑男人，甚至怀疑他就是连环绑架女人的罪犯。当时蒋雨欣并未当真，但是蒋雨涵当晚就失踪了。现在回想起来，这件事情就很可疑了。我们之前怀疑过徐放，怀疑过黄庭锋，现在两个人都没有充分的作案证据，我们就不得不重新考虑这个神秘男人的身份。如果他真的是拉杆箱绑架犯，那么他会不会跟蒋雨涵的失踪有关呢？柳飞说，你怀疑蒋雨涵在这里看见了那个之前见过的可疑男人？这是我刚刚想到的一种可能，只是丁乾神情中带着几分困惑，假如蒋雨涵是因为看见那个可疑男人才那么吃惊，可是以他当时的情况真的有胆量去跟踪他们？反过来说，假如那个人不是罪犯，那么蒋雨涵为什么会那么吃惊，为什么又失踪了呢？丁乾提出的两点疑问让所有人都陷入了沉思，刚刚找到一个重要的线索，却陷入到一个更深的谜团之中。无罪谋杀 VIP 版本，每天至少更新8集，好听的故事无需等待，直接在喜马拉雅 APP 搜索无罪谋杀 VIP 就可找到购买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加本集标题我的微信咨询。感谢收听。